站老外目瞪口呆。前段时间，一个小孩因骨折进了医院，刚好在中国进行了俄罗斯医生检查后，表示要用钢板固定，还需要做手术矫正，最少需要一个月才能恢复。下一秒，这俄罗斯医生当场看呆了，只见老中医使出一招正骨法，直接将手术与几个月的康复时间缩短至1分钟。老外看得目瞪口呆，而这正是中医的神奇之处。大家觉得中医好还是西医好呢？